你一定听过太多这样的说法，古人根本不刷牙，一辈子都不清洁口腔，年纪轻轻就满口烂牙，一张嘴就是难闻的口气。可当你真的拿起这根杨枝，真的穿越回千百年前的时光里，成为一个最普通的平民，你才会发现，这句流传甚广的话藏着太多的误解和偏见。从2000年前的大汉，到盛世的大唐，到烟火繁华的大宋，再到市井兴盛的明清，哪怕是最普通的佃农、小贩、手艺人，哪怕手里只有一根树枝、一把粗盐、一捧草木灰，也从来没有放弃过清洁牙齿、护好口齿这件小事。因为他们知道，牙疼起来要人命，一口好牙才能嚼得动粗粮，活下去。一口清新的口气是和人打交道最基本的体面。今天晚上我们就一起穿越时光，你会成为大汉关中的自耕农，盛唐长安的小商贩，北宋汴梁的粥铺摊主，明朝北直隶的菜农，清朝京城的面馆老板，用最普通平民的视角完完整整体验在古代洗干净一口牙到底是什么样的。所有的规矩、习俗、偏方、智慧都藏在你的指尖、你的舌尖、你的每一次晨起洗漱里。现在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放缓你的呼吸，我们的穿越之旅就要开始了。你最先落脚的地方是西汉中后期的关中平原。你是村子里一个普通的自耕农，守着家里的10几亩薄田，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日子不算富裕，但也能勉强填饱肚子，有一口安稳饭吃。最先唤醒你的是院子里公鸡的打鸣声，一声接着一声，穿透了茅草屋的薄墙。天刚蒙蒙亮，东边的天际刚泛起一点点鱼肚白，屋子里还暗得很。你从铺着麦秸和粗麻布的土炕上坐起来，身上的粗布短褐皱巴巴的，带着一夜的汗味和麦草味，嘴里又干又涩，隔夜的麦饭残渣留在牙缝里，发酸发臭，牙龈还有点隐隐的疼，是前几天吃了太多硬邦邦的麦饼上火了。你他拉着草编的鞋子，推开茅草屋的门，清晨的凉气扑面而来，混着院子里泥土的腥气、柴火的余味，还有院角那棵老杨树的清苦味。你先走到院角的井边，摇着路具打上来半桶刚从地下提上来的井水，凉丝丝的，带着井水特有的干裂气。你弯腰从井台边拿起那根昨天傍晚刚折的杨枝，手指粗，半尺长，是从院角的老杨树上折的新鲜枝条，不是随便什么树枝都能用的。村里的老人常说，开齿要用杨枝、柳枝，不能用槐枝、枣枝。前者枝条软，纤维多，咬开了能当刷子；后者太硬，容易伤了牙龈。还有的人说，杨枝是杨木，能驱邪，晨起用它开齿，能除晦气，保1年平安。你把杨枝的一头放进嘴里，用门牙轻轻咬开，硬实的树皮被咬破了，里面嫩白的木纤维散开来，一丝丝、一缕缕的，像一把小小的、天然的刷子。这就是你每天用来清洁牙齿的工具。村里的人都叫它齿木。家家户户的井台边都会放着几根新鲜折的杨枝、柳枝，用枯了就换新的，不用花1分钱。田边地头、房前屋后，到处都能找到。咬开了齿木，你先舀了一瓢井水，含了一口冰凉的井水，在嘴里漱了2圈，把嘴里浮着的食物残渣漱掉，噗的一声吐在院角的排水沟里。然后你拿起放在井台上的小陶罐，里面装着磨得细细的粗盐。盐在这个年代是金贵的东西，朝廷管着盐铁专卖，买盐要花不少钱，平时吃饭都要省着放，更别说用来开齿了。可你还是会攒着，每次买盐都留出一小部分，磨成细粉，用来开齿。村里的老草姨跟大家说过，
盐能清火，能杀菌，用盐开齿，不仅能把牙齿上的污垢蹭掉，还能治牙龈肿痛、上火出血，比只用树枝管用多了。村里的很多佃农连吃饭的盐都不够，就只能用草木灰。烧柴火剩下的草木灰，筛掉粗渣，剩下最细的灰，里面有碱，能去污，也能用来开齿，就是味道涩涩的，不如盐好用，还容易呛嗓子。你用指尖捏了一点点细盐，撒在咬开的杨枝纤维上，然后把杨枝伸进嘴里，开始仔仔细细地开齿。你顺着牙缝一根一根地刷，里里外外上上下下都要蹭到。木纤维蹭过牙齿的表面，带着细盐的颗粒，把牙齿上附着的麦饭、残渣、牙垢一点点蹭下来。盐的咸味在嘴里散开，混着杨枝淡淡的清苦味，还有一点点涩。刷完一遍，你又含了一口井水，漱了漱口，吐出来的水里带着刷下来的污垢，嘴里的酸腐味一下子就散了不少。你没有停下，又捏了一点点盐，仔仔细细地刷了第二遍，连牙缝里的残渣都用齿木的尖儿一点点挑干净了。最后你又含了2口井水，反反复复漱了3遍，直到嘴里干干净净的，只剩下淡淡的咸味和杨枝的清苦味，才停下。刷完了牙，你又用剩下的井水洗了把脸，擦了擦手，整个人都清爽了不少，嘴里没有了隔夜的异味，牙龈的肿痛也好像轻了不少，连呼吸都觉得顺畅了。你扛着锄头准备下地的时候，路过村里的晒谷场，几个早起的佃农正蹲在田埂边，拿着柳枝就着溪水漱口开齿。他们没有盐，就只用柳枝蹭掉牙齿上的污垢，再用溪水漱几遍，就算是清洁过了。还有的老人连柳枝都不用，就用粗麻布缠在手指上，沾点溪水在牙齿上蹭来蹭去，把牙垢蹭掉。这也是最省事、最不用花钱的办法。村里的人大多都是这样，晨起第一件事就是开齿漱口，这已经是刻在日子里的习惯了。一方面是为了舒服，一口干净的牙齿，嚼东西都香，不会牙疼；另一方面也是老辈传下来的规矩。村里的老巫祝说，晨起清洁口齿是除秽，干干净净的才能敬神明、拜祖先，不然带着一身晦气，神明是不会庇佑你的。每年过年祭祀祖先之前，家家户户都要仔仔细细的洗漱，不仅要洗干净身子，还要仔仔细细的开齿漱口，连家里的孩子都要被大人盯着，用柳枝刷干净牙，才能跟着大人一起磕头祭祖。要是谁邋里邋遢的，嘴里还有异味，就去拜祖先，会被全村人说不懂规矩，不尊重先人。还有婚丧嫁娶这样的大事，更是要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的。前2个月，村东头的二柱娶媳妇，迎亲的前一天，二柱他妈盯着他，用柳枝沾着盐，仔仔细细刷了3遍牙，说新媳妇进门，第一眼看的就是小伙子的体面，一口黄牙，满嘴口气，会被人家笑话的。村里的草医也总跟大家念叨护齿的法子。他说，齿为骨之余，牙齿好不好，关乎着身子骨健不健康。不仅晨起要开齿，晚上睡觉前也要用温水漱漱口，把一天吃的食物残渣都漱掉，不然残渣留在牙缝里会生牙虫，到时候牙疼起来，钻心的疼，连饭都吃不了。他还说，不能用太冰的井水漱口，尤其是冬天，冰水会伤了牙根，年纪大了，牙齿就容易松动掉光。平时在地里干活，中午歇晌的时候，大家啃完带来的麦饼，也会就着水壶里的水漱漱口，把牙缝里的麦麸冲掉。村里的妇人一起去溪边洗衣物的时候，也会凑在一起闲聊，说谁家的男人用了城里大夫说的法子，用松枝混着盐开齿，口气都清新了。谁家的孩子
天天偷着吃灶里的锅巴，又不好好开齿，牙疼得直哭，找草医看，说是长了牙虫，只能用花椒泡酒，含着止疼。你也见过城里来的有钱的地主家的管家，人家不用杨枝，用的是细麻布裹着手指，沾着加了香料的盐粉刷牙，嘴里还带着淡淡的香气。那是你这样的普通农户想都不敢想的奢侈，对你来说，一根新鲜的杨枝，一点点省下来的粗盐，就足够把牙齿刷得干干净净，能好好吃饭，不牙疼就够了。你扛着锄头走在田埂上，清晨的风吹过，嘴里还留着淡淡的咸味，牙齿干干净净的，一点都不难受。你心里想着，原来千百年后，大家说古人不刷牙，根本就不是真的。哪怕是在这物资匮乏的大旱，哪怕是你这样最普通的农民，也把清洁牙齿当成了每天都要做的事。没有精致的牙刷，没有香甜的牙膏，可大家还是用着田边地头随手就能找到的树枝，用着省吃俭用攒下来的粗盐，认认真真地护着自己的一口牙，因为只有牙好，才能吃得下饭，才能有力气干活，才能养活一家人。我们的脚步继续往前走，一晃几百年过去了，我们来到了盛唐的开元年间，你穿越到了长安城的延寿坊里，成了一个开着小小胡麻饼铺的商贩，靠着一炉烤得酥脆的胡麻饼，在这繁华的长安城里挣一口安稳饭吃。最先把你唤醒的是远处承天门传来的晨鼓，一声一声顺着朱雀大街的坊墙传过来，沉稳悠长，唤醒了整座长安城。你睁开眼，卧房里还暗着，只有窗棂缝里透进来一点点凌晨的天光。身边的妻子还睡得沉，她昨天跟着你忙到深夜，揉面烤饼收拾，累坏了。你轻手轻脚地起身，穿好了粗布的短褐，推开卧房的门，走到了院子里。清晨的长安城还带着夜里的凉意，房里静悄悄的，只有远处更夫的梆子声，还有隔壁早点铺开门的动静。你先走到井边，打了一桶井水，准备洗漱。在这长安城里待了5年，你早就养成了晨起必脚齿木的习惯。不光是你，这坊里的家家户户，不管是卖货的商贩，还是做工的手艺人，甚至是挑担子的脚夫，晨起第一件事都是脚齿木开齿。这习惯不光是民间的习俗，还跟着城里的寺庙传遍了大街小巷。坊里的观音寺香火一直很旺，寺里的僧人每天晨起都要嚼杨枝。佛经里写得明白，僧人每日要做的事就包括嚼齿木，既能清洁口齿，去除口气，还能消业障，是修行的一部分。城里的信众们跟着僧人学，也开始用齿木。久而久之，整个长安城，不管是信佛的还是不信佛的，都习惯了用杨枝、柳枝来清洁牙齿。这早就成了大家日常里再平常不过的一件事。你放在井台边的是昨天从寺旁边的杂货铺买的齿木，一捆10几根，都是处理好的杨枝，新鲜软硬合适，花不了几个铜板，比自己去折的好用。你拿起一根放进嘴里，熟练地咬开枝头的硬皮，嫩白的木纤维散开来，像一把细密的小刷子。和几百年前的大汉不一样，现在的你用来开齿的东西可不止粗盐了。你打开放在井台上的小瓷罐，里面装的是你从西市的药铺里买的最便宜的齿药粉，是用白芷、皂角、细辛、生麻这些草药磨成的，10几文钱就能买一小罐，能用1个多月。这些草药都是大夫说能护齿、清火、去口气的，磨成细粉，比单纯的盐好用多了。刷完牙，嘴里还带着淡淡的草药香，能压住一整天烤饼闻的油烟味。你用指尖挑了一点齿药粉，抹在咬开的齿木上，然后伸进嘴里，仔仔细细地刷起来。
里里外外每一颗牙齿都要刷到齿木的纤维，蹭过牙齿，带着草药粉的细颗粒，把牙齿上的污垢、牙缝里的食物残渣都清理得干干净净。草药的清苦味混着一点点辛香，在嘴里散开。刷完一遍，你含了一口井水，漱了漱口，把嘴里的药粉和污垢都吐掉，又仔仔细细刷了第2遍。最后你又用井水漱了3遍口，直到嘴里干干净净的，只剩下淡淡的草药清香，才停下。你摸了摸自己的牙齿，滑溜溜的，没有一点黏腻的感觉，嘴里的隔夜味、油烟味全都散了，整个人都清爽了。你心里清楚，在这长安城里，一口干净的牙齿，一口清新的口气，对你来说不光是舒服，更是吃饭的本钱。你是开饼铺的，每天要和来来往往的客人打交道，人家来买你的饼，你要笑着招呼，要是一张嘴就是难闻的口气，客人哪怕再想吃你的饼，怕是也要皱着眉头走了。房里之前有个卖肉的屠夫，就是不注意清洁，一张嘴就是腥臭味，客人都不愿意去他的摊子买肉，最后生意越来越差，只能关了铺子，回了乡下。所以你不光早上起来要仔仔细细开齿，每天中午收了摊，吃完午饭也要用茶水漱漱口，把牙缝里的食物残渣冲掉。晚上收了工，临睡前还要再嚼一次齿木，刷一遍牙，把一天的油烟味、食物残渣都清理干净。不然大夫说了，夜里食物残渣留在牙缝里，最容易生牙虫，坏牙齿。在这繁华的长安城里，不同的人清洁牙齿的法子也天差地别。你是个小商贩，能用得起齿木，普通的齿药粉就已经很知足了。那些住在皇城边的达官贵人、世家大族，用的东西是你想都不敢想的。他们不用齿木，有的用专门做的牙刷，用兽骨做饼，上面植上马尾毛，比齿木好用多了。他们的齿药粉里面加了沉香、麝香、白檀这些名贵的香料。刷完牙，嘴里香一整天，还有专门的香口丸含在嘴里，口气清新，连说话都带着香味。可那些住在城外的佃户，还有在码头上扛活的力工，就没这么好的条件了。他们大多还是用最粗的柳枝，沾着一点点粗盐，甚至连盐都舍不得用，就只用清水漱漱口，用布蹭一蹭牙齿。能吃饱饭就已经不容易了，哪里还有闲钱去买齿药粉，去买处理好的齿木呢？地域不一样，大家清洁牙齿的法子也完全不同。你老家在江南的苏州，那边水网密布，盛产竹子和茶叶。老家的亲戚们不用杨枝，更喜欢用嫩竹枝，纤维更细，刷着不刮牙龈。他们还喜欢用茶叶水漱口，尤其是饭后泡一杯粗茶，喝一口，在嘴里漱几遍，既能去油腻，又能清新口气。茶叶里的苦涩味还能压住嘴里的异味。你舅舅在江南的运河上跑船，常年在水上漂着，他就总说，用茶叶水漱口比用盐还好使，还能清火，牙龈肿了，用浓茶漱几天就好了。还有你在幽州当兵的堂哥写信回来说，边关的戍卒们没有那么多新鲜的杨枝、柳枝，就用粗麻布裹着手指，沾着盐水蹭牙齿。有的手巧的会用木头削个小饼，缠上马鬃毛，做成简易的牙刷，比齿木耐用。那边盐碱地多，盐倒是不缺，就是冬天太冷了，井水冰得刺骨，大家只能用灶上温着的热水漱口，不然冰得牙疼。在这大唐，清洁牙齿这件事还和很多节日、礼仪绑在一起。就说每年的元日，大年初一，天不亮，家家户户就要起来，先洗漱、开齿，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的，才能去给长辈拜年，去走亲访友。大过年的，要是一张嘴就是口气，是最失礼、最丢人的事。元日还有个习俗，
就是喝屠苏酒。大家喝之前都会先用屠苏酒漱漱口，说能驱邪固齿，新的一年里牙不疼，身体好。还有祭祖拜佛这样的大事，更是要提前仔仔细细的洗漱开齿，干干净净的，才能去敬神明拜祖先，不然就是对神明和先人的不敬，是要被人戳脊梁骨的。就连房里的姑娘们说亲，媒婆上门先看的就是小伙子人老不老实，能不能挣钱，再看的就是牙口好不好，干不干净。要是一口黄牙，满嘴口气，人家姑娘家怕是不愿意嫁的。房里的药铺、坐堂的大夫也总跟大家念叨护齿的法子。他说，齿为肾之后，要想牙齿好，不光要好好开齿，还要少吃生冷的太硬的东西，别用牙齿咬硬邦邦的东西，不然伤了牙根，年纪大了就该掉牙了。他还会给大家开一些便宜的护齿方子，比如用花椒泡酒，牙疼的时候含一口就能止疼；用松叶煮水漱口，能固齿；用皂角、盐、石膏磨成粉，自己就能做齿药粉，不用花钱去买贵的。每天早上坊门开了之后，坊门口的井边就聚满了人，都是坊里的小商贩、手艺人、住户，大家都在这里打水、洗漱、开齿。你经常能遇到隔壁卖针线的王嫂，对面开杂货铺的老张，还有坊里巡夜的武侯，大家一边洗漱一边闲聊，说昨天西市来了个胡商，卖的香料能做齿药，就是太贵了。说谁家的孩子偷着吃糖葫芦，不好好开齿，牙疼得哭了一夜，找大夫看，说是牙都蛀了。说观音寺的师傅昨天给大家讲了，嚼齿木不仅能洁齿，还能修心，大家听得津津有味。你站在井边，听着大家的闲聊，嘴里还留着淡淡的草药香，看着清晨的阳光慢慢爬上房里的墙头，照在井台上，心里安稳得很。在这繁华的长安城里，你只是个最普通的卖饼小贩，没有万贯家财，没有高官厚禄，可你凭着自己的手艺挣一口安稳饭，每天晨起用一根齿木，一点齿药粉，把牙齿刷得干干净净，体体面面地招呼客人，踏踏实实地过日子，这就够了。我们的时光机继续往前，穿过了安史之乱的烽火，穿过了五代十国的战乱，来到了北宋的仁宗年间，繁华的汴京城里。你现在是汴京城州桥旁边一家小小的粥铺的老板，夫妻二人守着这个小铺子，卖些热粥、炊饼、小菜，靠着南来北往的客人，挣着一份安稳的营生。最先唤醒你的是汴河里早起的漕船的号子声，还有远处钟楼传来的晨钟，一声一声穿过街巷，传到你的铺子里。你睁开眼，天刚蒙蒙亮，卧房就在铺子后面的小院里，安静得很，只有妻子均匀的呼吸声。你轻手轻脚地起身，穿好了衣服，先走到了院子里，准备洗漱，一会儿就要开铺子，准备今天的食材了。和大唐不一样，在这大宋的汴京城，你每天用来清洁牙齿的早就不是杨枝、齿木了，而是一把正儿八经的牙刷。城里的人都叫它刷牙子，这东西早就不是什么贵人专属的稀罕物了。汴京城的大街小巷，不管是杂货铺、药铺，还是走街串巷的货郎担子里，都有卖的，便宜得很，普通老百姓都能用得起。你的这把刷牙子是上个月从街口的杂货铺买的，20文钱，煮饼的，打磨得光光滑滑的，握在手里刚刚好，前面的刷头钻了一排排的小孔，里面植的是马尾毛，软硬合适，刷在牙齿上比齿木好用太多了，能刷到牙缝里的残渣，还不会伤牙龈，一把能用好几个月，划算得很。你走到院中的井台边，打上来一桶温水，是昨晚临睡前放在灶上余火里温着的，倒在铜盆里温温的，
步冰牙，旁边放着你的刷牙子，还有一小罐牙粉，是你从大相国寺旁边的药铺买的，叫槐枝膏，用槐枝、皂角、石膏、白芷、薄荷磨成的，10几文钱一小罐，能用1个多月，刷在嘴里，凉丝丝的，带着草药的清香，刷完牙嘴里清爽得很，能压住你天天熬粥闻油烟留下的味道。你先含了一口温水，漱了漱口，然后拿起刷牙子，沾了点水，再挖了一点牙粉抹在刷头上，就伸进嘴里，仔仔细细地刷了起来。和现在我们刷牙的样子几乎没什么两样，上上下下，里里外外，每一颗牙齿都要刷到马尾毛的刷头，能把牙齿表面的污垢、牙缝里的食物残渣都清理得干干净净。牙粉在嘴里遇水就化开了，带着淡淡的薄荷凉味，还有皂角的微末。刷完一遍，你含了一口温水，漱了漱口，把嘴里的泡沫和污垢都吐掉，又仔仔细细刷了第2遍，最后你又用温水漱了3遍口，直到嘴里干干净净的，只剩下清爽的薄荷香才停下。你用手摸了摸牙齿，滑溜溜的，一点黏腻的感觉都没有，连牙龈都觉得清爽了不少。你对着铜盆里的水照了照，牙齿白白净净的，没有一点污渍，满意的点了点头。在这汴京城，刷牙子和牙粉早就成了家家户户都离不开的日用品，就像柴米油盐一样平常。不光是你这样开铺子的小老板，就算是城里的脚夫、挑夫、作坊里的工人，也都会买一把最便宜的竹柄刷牙子。就算买不起药铺的牙粉，也会用盐。用皂角粉刷牙，大家早就习惯了每天早晚刷牙，饭后漱口，这早就成了刻在日常里的习惯。你还记得前2年有个从辽国来的商人来你的粥铺喝粥，看到你放在柜台上的刷牙子还很稀奇，说他们那边大多还是用齿木，很少见这样的刷牙子。你当时就笑着说，在我们汴京这东西再平常不过了，就连挑着担子卖货的货郎走街串巷都会喊着卖刷牙子嘞，好使的刷牙子便宜卖嘞，连乡下的集市上都有卖的。当然不同的人用的刷牙子和牙粉差别也大得很。你用的是20文钱的竹柄刷牙子，普通的马尾毛最便宜的大众牙粉就已经很好用了。那些住在深宅大院里的达官贵人、富商大贾用的刷牙子就讲究多了，有象牙柄的、牛骨柄的、金银柄的，刷毛用的是更软的鬃毛，有的还会刻上花纹，精致得很。他们用的牙粉就更金贵了，里面加了檀香、冰片、珍珠粉，不仅能清洁牙齿，还能让牙齿变白，刷完牙嘴里的香味能留大半天。还有的贵人会用专门的漱口药，甚至含香口丸，连呼吸都是香的。可那些住在城外的佃户，还有偏远乡下的农民，大多还是用老法子，用柳枝、草木灰、粗盐，舍不得花钱买刷牙子和牙粉。不是他们不知道刷牙好，是一把刷牙子能买好几升米，一家人吃饭都紧巴巴的，哪里有闲钱买这个呢？也有手巧的乡下人自己做刷牙子，砍一根细竹子削成饼，在上面钻几个小孔，再找点马尾毛、猪鬃塞进去固定好。虽然不如城里卖的精致，但是也能用，不用花钱。地域不一样，大家护齿的法子也各有不同。你老家在江南的杭州，那边的人更爱用茶叶，不光用茶水漱口，还会把晒干的茶叶磨成粉，混在牙粉里，刷完牙带着茶叶的清香，还能清火。那边的刷牙子大多用的是江南的竹子，质地更细腻，握在手里更舒服。还有在岭南做生意的亲戚写信回来说，那边天气热，人容易上火，牙龈肿痛，大家就用金银花
野菊花煮水漱口，既能清热又能去口气，比什么都好使。在这大宋，清洁牙齿这件事早就和礼仪体面牢牢绑在了一起。汴京城里最不缺的就是南来北往的客商，三教九流的人都聚在这城里，不管是做生意还是交朋友，见面说话第一印象最重要。要是一张嘴就是难闻的口气，一口黄牙，人家心里就会觉得你这个人邋遢不体面，生意自然也谈不成，朋友也不愿意跟你来往。你开的是粥铺，每天要面对无数的客人，笑脸相迎，招呼客人，给客人端粥递筷子，要是嘴里有异味，客人哪里还愿意来你家吃饭？所以你不光每天早上起来要仔仔细细刷牙，晚上收了铺，临睡前必须再刷一遍牙，中午吃完饭也要用茶水漱几遍口，把牙缝里的食物残渣都冲掉。就连你的妻子也总说，咱们做的是开门迎客的生意，干干净净体体面面的比什么都重要。人家客人来吃饭，不光吃的是粥的味道，也看店家的干净体面。不光是日常，逢年过节祭祖拜神，更是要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的。每年清明祭祖，过年拜神，你和妻子都会提前洗个澡，仔仔细细刷几遍牙，换上干净的衣服，才敢去拜祖先敬神明。老辈人都说，只有干干净净的神明和祖先才会愿意接受你的祭拜，才会保佑你一家人平平安安，生意兴隆。还有婚丧嫁娶这样的大事，更是马虎不得。前2个月，你铺子里的小伙计娶媳妇，迎亲的前一天，你还特意叮嘱他，一定要好好刷刷牙，收拾得干干净净的，别在新媳妇和岳家面前失了体面。小伙计笑着说，早就准备好了，特意去药铺买了最好的牙粉，还买了一把新的刷牙子，就等着成亲那天体体面面的。汴京城里的药铺几乎每家都有自己独门的牙粉方子，有的能美白，有的能固齿，有的能治牙龈出血，有的能去口气，摆在柜台上，就像现在的日用品一样，谁都能买。就连街上的杂货铺，甚至卖胭脂水粉的铺子，都会卖牙粉、刷牙子，生意好得很。每年4月初8，浴佛节的时候，大相国寺里的僧人还会给来上香的信众散一些护齿的齿药，大家都抢着领，觉得既能护齿，又能求个平安健康。街对面的医馆里，坐堂的大夫也总跟大家念叨护齿的知识。他说，很多人牙疼、牙松都是因为不好好刷牙，食物残渣留在牙缝里，腐蚀了牙齿，伤了牙龈，所以早晚刷牙是最要紧的。他还说，刷牙不能太用力，不然会伤了牙龈。刷完牙要用温水漱口，别用冷水，尤其是冬天，冷水积了牙根，年纪大了，牙齿就容易松动。要是牙龈上火、肿痛，就用金银花、薄荷煮水漱口，几天就能好。要是牙疼，就用花椒泡在白酒里，含一口在嘴里，很快就能止疼。这些方子简单好用，城里的老百姓几乎人人都知道。每天早上你去巷口的井边打水的时候，总能遇到街坊邻居，大家都在井边洗漱、刷牙，一边刷一边闲聊。隔壁卖炊饼的老王一边刷牙一边跟你说，昨天来了个货郎，卖的刷牙子15文钱一把，比杂货铺的还便宜，他买了2把，问你要不要也去看看。对面卖果子的张嫂跟你妻子说，城南的药铺新出了一种桂花牙粉，刷完牙香香的，就是贵了点。他攒了钱，想买一罐试试。大家你一言我一语，聊的都是家长里短，市井里的新鲜事。清晨的阳光洒下来，照在每个人的脸上，嘴里的牙膏泡沫，还有手里的竹柄刷牙子，都是这汴京城最平常、最烟火气的日常。你刷完牙，
洗了脸，整个人都清爽了，转身走进铺子，开始准备今天的食材，生火、熬粥、切小菜。清晨的汴京城慢慢热闹了起来，街上的叫卖声、车马声、说笑声慢慢多了起来。你的粥铺也开了门，迎来了今天的第一个客人。你笑着招呼客人，嘴里是清爽的薄荷香，干干净净，体体面面，心里安稳得很。你握着手里的粥勺，心里想着，原来1000年前的大宋，普通人的日常就已经和我们现在这么像了。每天早晚刷牙，饭后漱口，用着和现在差不多的牙刷，护着自己的一口牙，认认真真地过着自己的小日子。时光继续往前，穿过了靖康之变的风雨，穿过了宋元交替的战火，我们来到了明朝的隆庆年间，北直隶的顺天府，也就是现在的北京城外。你是城郊的一个菜农，家里守着几亩菜园子，种出来的菜每天挑到城里去卖，靠着这一手种菜的手艺养活一家人。最先把你唤醒的是院子里的鸡鸣，还有妻子起来生火的动静。天还没亮，外面还是黑沉沉的，你得赶紧起来，收拾好昨天摘好的菜，挑着担子进城赶早市，去晚了就站不到好位置了。你赶紧从炕上爬起来，穿上了厚厚的棉袄棉裤。北方的深秋，凌晨已经很冷了，寒气顺着墙缝钻进来，冻得人缩脖子。你穿好衣服，先走到外屋，妻子已经给你倒好了温水，放在灶边，温着的不会冰牙。你拿起放在灶台上的牙刷，这把牙刷是你自己做的，没花1分钱。柄是你用院子里的竹子削的，粗细刚好，握在手里顺手。前面的刷头，你用烧红的铁签子钻了一排排的小孔，然后找隔壁的皮匠大叔要了一点没用的猪鬃毛，塞在小孔里，固定好，修剪整齐，一把牙刷就做好了。用着和城里杂货铺卖的没什么两样，已经用了快半年了，还好好的。你用来刷牙的是自己配的牙粉，也没花钱。你用家里吃的粗盐在锅里炒干了，磨成细细的粉，再加上秋天在山上采的细心旱莲草，晒干了磨成粉，混在一起装在一个小陶罐里，既能清洁牙齿，又能固齿清火，比城里药铺卖的牙粉一点都不差。村里的人大多都是自己做牙刷，自己配牙粉，省钱又好用。你先含了一口温水，漱了漱口，然后拿起牙刷，沾了点水，挖了一点自己配的牙粉，就开始仔仔细细地刷起牙来。猪鬃的刷毛软硬合适，刷在牙齿上，能把牙缝里的菜渣、污垢都刷得干干净净。盐的咸味混着草药的清苦味在嘴里散开。刷完一遍，你含了一口温水，漱了漱口，把嘴里的粉末和污垢都吐掉，又仔仔细细刷了第2遍，连牙缝都没放过。最后你又用温水漱了3遍口，直到嘴里干干净净的，没有了隔夜的酸味，只剩下淡淡的咸味和草药味，才停下。你用手摸了摸牙齿，滑溜溜的，很干净，嘴里也清爽了不少，连困意都散了。你是个种菜卖菜的农民，天天在地里忙活，风吹日晒的，可也从来没马虎过刷牙这件事。村里的老中医总说，牙好，胃口才好，胃口好，身子才硬朗。你天天在地里干活，要吃粗粮、硬饼子，没有一口好牙，根本嚼不动，干不动活。而且你每天要挑着菜进城去卖，要跟买菜的客人打交道，要跟人讨价还价，要是一张嘴就是难闻的口气，人家客人都不愿意停下来买你的菜。所以每天早上起来刷牙，晚上临睡前刷牙，饭后用温水漱口，早就成了你雷打不动的习惯。在这大明朝，不管是城里的人还是乡下的人，早就习惯了用牙刷刷牙。城里的杂货铺、药铺都有现成的牙刷、牙粉卖，便宜的10几文钱一把，贵的几十文，
普通的老百姓都能买得起。乡下的人大多手巧，自己砍竹子做牙刷，自己采草药配牙粉，也不用花什么钱，一样能把牙齿护得好好的。当然，人和人之间差别还是很大的。你自己做竹柄牙刷，用盐和草药配牙粉，就已经很知足了。那些住在北京城里的官员、富商，用的牙刷就讲究多了，有牛骨柄的、象牙柄的，刷毛用的是最软的白马尾，不伤牙龈。他们用的牙粉都是药铺里精心配的，里面加了珍珠粉、冰片、檀香，能美白牙齿、清新口气，一小罐就要几百文钱，够你买好几个月的菜种了。还有的贵人用专门的漱口液，甚至用牛乳漱口，说是能让牙齿洁白，这些都是你这样的普通农民想都不敢想的。地域不一样，大家护齿的法子也各有各的智慧。你小舅子在江南的苏州，给人家的绸缎庄当伙计，写信回来说，江南那边的人特别喜欢用茶叶，每天饭后都要用绿茶水漱口，既能去油腻，又能清火护齿。很多人家还会把龙井的茶叶磨成粉，混在牙粉里，刷完牙满嘴都是茶香。还有你堂哥在辽东的边关上当兵，写信回来说，那边的冬天太冷了，吐口唾沫都能冻成冰。大家刷牙都用烧热的水，不敢碰冷水，不然冰得牙疼。那边竹子少，大家就用兽骨、硬木头做牙刷柄，用野猪鬃、马鬃做刷毛，结实耐用。那边的人喜欢喝酒，牙疼了就用高度的烧酒泡上花椒，含一口，立马就不疼了。还有山西那边的晋商，走南闯北的，他们说那边的人喜欢用老陈醋漱口，能杀菌，治牙龈肿痛、出血，效果比盐还好。还有住在山里的猎户，平时就用松枝、盐刷牙，用松针煮水漱口，说能固齿，年纪大了牙齿都不松动。在村里，护齿、清洁牙齿的规矩也和婚丧嫁娶、节日礼仪绑在一起。每年过年、除夕那天，家家户户都要扫尘、洗澡、理发，仔仔细细地刷牙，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的，干干净净的辞旧迎新。大年初一要给长辈拜年，要走亲戚，一口干净的牙齿，清新的口气才是体面。清明祭祖、中秋拜月，还有家里有婚丧嫁娶的大事，更是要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刷牙漱口不能失了礼数。村里的老人也总跟孩子们念叨，要好好刷牙，不能偷懒，不然长了牙虫，牙疼起来，哭都没用。还说不能用牙齿咬硬东西，比如核桃、硬邦邦的冻饼子，不然会崩了牙，伤了牙根，年纪大了就吃不动东西了。村里的老中医更是大家的护齿老师，谁家有人牙疼、牙龈肿了，都会去找他，他会给人开个简单的方子，比如用花椒、细辛煮水漱口，或者用金银花、蒲公英煮水喝，清火解毒，几块钱就能解决问题。他还总跟大家说，护齿要趁早，别等牙疼了才想起刷牙，每天早晚都要刷，饭后一定要漱口，把牙缝里的食物残渣漱掉，不然就会生牙虫、坏牙齿。他还教大家自己配固齿的牙粉，用旱莲草、骨碎补、食盐磨成粉，每天刷牙用，能让牙齿更结实，不容易松动。村里很多上了年纪的老人都用这个方子，说效果好得很。每天早上，村里的井台边也很热闹，早起的村民都来井边打水、洗漱、刷牙，有的用自己做的竹牙刷，有的还是用老法子舀开柳枝，沾着盐刷牙。大家一边洗漱一边闲聊，说今天要进城卖什么菜，说昨天城里的菜价怎么样，说谁家的孩子要娶媳妇了，谁家的母猪下崽了，都是村里最平常的家长里短，
热热闹闹的，充满了烟火气。你刷完牙，洗了把脸，妻子已经把早饭做好了，是玉米糊糊，还有贴饼子，一碟腌萝卜。你坐在灶边，3口2口吃完了早饭，浑身都暖了起来。然后你和妻子一起把昨天摘好洗干净的青菜整齐地码在2个竹筐里，扁担挑起来试了试重量，不轻，但是也能扛得住。你跟妻子说了一声，就挑着菜担子出门了。天刚蒙蒙亮，东边的天际泛起了一点点鱼肚白。村里的小路上已经有不少和你一样挑着担子进城卖菜的村民了。大家互相打着招呼，一起往城里走。脚下的路带着清晨的露水，空气里都是青菜的清香味，还有泥土的气息。你嘴里还留着淡淡的草药咸味，牙齿干干净净的，浑身都有使不完的劲，想着今天的菜能卖个好价钱，给孩子买2块糖，给妻子扯块新布，做件新棉袄，日子就有了奔头。到这里，我们已经穿越了2000多年的时光，从大汉的杨枝开齿，到盛唐的齿木普及，到北宋的牙刷走进市井，我们跟着不同朝代、不同身份的普通平民，体验了他们清洁牙齿的日常。你会发现，那句流传了很久的古人不刷牙，完完全全是一句误解。几千年来，哪怕是物资最匮乏的年代，哪怕是最普通的平民百姓，哪怕手里只有一根树枝、一把粗盐、一捧草木灰，也从来没有放弃过清洁牙齿。护好口齿这件小事，对古人来说，好好刷牙从来都不是什么奢侈的事，而是刻在日常里的习惯。因为他们知道，牙好才能吃得下饭，才能有力气干活，才能养活一家人。因为他们知道，一口干净的牙齿，一口清新的口气，是和人打交道最基本的体面，是对别人的尊重，也是对自己的尊重。因为他们知道，好好护着自己的牙，就是好好护着自己的日子，好好活着比什么都重要。从一根随手折来的杨枝，到一把自己削的竹柄牙刷，从一点点省吃俭用攒下来的粗盐，到一罐带着草药香的牙粉，这件小小的再日常不过的事，藏着的是古人的生活智慧，是普通人对好好生活的向往，是哪怕日子再难，也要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体体面面的那份坚守。你看，我们现在随手就能拿到的软毛牙刷，各种口味、各种功效的牙膏，打开水龙头就有的温水，牙疼了随时能去看的牙医，是几千年前的古人想都不敢想的便利。我们拥有着比古人好太多的条件，更要好好照顾自己，好好刷牙，好好吃饭，好好生活，认认真真过好每一天的小日子。现在夜深了，窗外的喧嚣都安静了下来，你可以闭上眼睛，放缓你的呼吸，让你的身体慢慢放松下来。刚才我们穿越过的那些场景，大汉关中平原的茅草屋前，清晨井边的那根新鲜杨枝，盛唐长安的坊巷里，晨鼓响过之后，井边街坊们的闲聊，北宋汴京城的周桥边，粥铺老板手里的那把竹柄牙刷，明朝北直隶的乡间小路上，挑着菜单的菜农，嘴里淡淡的草药香。我们总说，历史是王侯将相的史诗，是王朝的更迭，是战争的烽火。可真正的历史，从来都藏在这些最不起眼的小事里，藏在晨起的一根杨枝里，藏在一把竹柄的牙刷里，藏在普通老百姓对一口好牙、一顿饱饭、一个安稳日子的期盼里。那些没有在史书上留下名字的普通人，他们在匮乏的日子里想尽办法护好自己的一口牙，过好自己的小日子。这份认真，这份坚韧，这份对美好生活的向往，才是历史最真实、最动人的底色。现在不用再去想历史的细节，不用再去想过去的艰难，你只需要感受此刻你身下柔软的床铺，身边安静的夜晚，还有你随时都能拥有的干净舒适的生活。
让你的肩膀慢慢放松，让你脑子里的杂念一点点消散，就像你正躺在暖乎乎的炕上，听着窗外的鸡鸣，听着胡同里的叫卖声，所有的疲惫，所有的烦恼，都慢慢被带走了。如果你还想知道古代普通人的其他日常，现在就让你的呼吸越来越慢，越来越匀。被窝里的暖意裹着你，就像被温柔的晚风抱着。你会在这个安静的夜晚睡一个安稳的好觉，梦里有清晨的露水，有淡淡的草木香，有平凡日子里最踏实、最安稳的幸福。晚安，祝你今夜好眠。